没错，我从拿到轮组之后，大概已经过了一两周的时间。没想到我开起来之后，发现里面的轮胎根本没有轮胎皮，所以我想要装上去，骑车都没有办法。所以今天我特别来到彰化，找我需要阿根，然后来跟他请教一下，到底这个轮框要装什么样的轮胎，还有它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。那我们就先来开箱吧。好，拆箱开始，打开这个包装啊。哎，它上面就有这个。对，哎，在。就是我们如果是买比较高阶的轮组啊，然后尤其是公司货才会有。如果你去买一些水货，可能就没有这些东西。那在公司货里面，它可能都会包含一些很完整的配件，包含说，万一你踩断钢丝，例如说你的脚力非常的强大，把钢丝踩断，那就有对应长度。因为其实我们轮子每一组的钢丝都是独特的，它的长度啊，或者是它固定的方式都是独特的。然后另外啊，可能会有像是保证书，如果遇到一些问题的时候，消费者就是凭保证书去处理你的轮组，然后可能有快拆，就是在固定我们轮轴在安装的时候，在固定的快拆。然后最后一个啊，因为我们现在很多的轮组都是使用无内胎，所以它用的是专用的气嘴，可以确保它打气的时候气密度是比较好的。OK， 这是它的配件包。哦。重头戏来了，我那时候就是把它打开来给各位看一下，很兴奋想要装上车，结果里面竟然是长这样，没有轮胎皮。我想说，哎，这个应该可以回家试装一下，马上换上我的车，结果发现哎没有轮胎皮，然后就还有很多打电话给学长说，哎，这是怎么办，原来还要另外装轮胎皮。对，学长，这个我们下一步骤就是开始来装这个外胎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知道说我们的轮组上面啊是什么样的框，然后要对应什么样的轮胎。那以这一组轮框来讲，它是可以支援无内胎的。对，然后原厂也帮你把无内胎的胶带都贴好。有，这我自己贴的哦，我自己贴。还没看，你这边看影片，这边看影片。好，那我们要装轮胎之前，要先知道说你轮框是对应什么样的轮胎形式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手上有两种比较常见的，一种是这种好像一整片的，那它的外侧啊都会有钢丝，所以摸起来是比较硬的。装到轮框上面之后，我们塞进内胎，吹气充好之后，它就会撑成一个很漂亮的轮胎的形状，就像我们平常在车子上看到的。对，那就是我们这一次轮组可以使用像这样子的款式的轮胎。那另外一种呢是管状的轮胎，你可以发现到它其实是完全好像一整圈，它没有东西可以放进去的。对，那其实它内胎已经被缝在这个里面的，所以它要用黏的方式，它是在特殊的轮框上面。那这个就是最外层了。对，这是它最外层，你可以摸起来它跟这个皮很不一样，这很像那种 F1 的光头胎。对，那这种胎啊，其实就是我们早期在比赛的时候很常使用，因为它的效能会比较好。对。那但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爆胎的话，你就要整条拿下来换掉，而且还要粘在比赛中更。没错，就是会比较麻烦。所以呢，在这两条胎之间啊，现在比较新潮的可能就是像这样子的无内胎。它的外观长得像我们这种传统的外胎，可是呢，它因为制程的关系，会结构比较扎实，然后气密性比较好。对，然后骑乘的路感啊，或者是你在骑乘上面的表现都会比较好。那像我们平常日常训练的话，你比较推荐装哪一种系统的外胎啊？若以日常训练来讲，当然有内胎的话，你万一爆胎更换，对你来说应该会比较简单。对， okay. 那我们今天就装有内胎的这种外胎模式。好、啊，那我们就开始装。希望那我们要装外胎，有需要什么器材吗？因为我们刚刚很心急，其实把盒子都拆掉了。那我们装外胎，当然最基本就是需要一条外胎。那既然你来到彰化，就要彰化的特产。我们用了马吉斯的 Hyro， 这条应该算是在各式各样的天气都非常的适用。那另外就是对，另外就是内胎。那内胎的话，因为你今天是低框，所以可能没有感觉，但是你可以发现我们这个长度是不同的。那主要就是想要让你知道说，也许你在用未来可能是比较高的轮框的时候，就要去考量到这个，不然装进去发现哇没办法打气。对，那我们就要开始来把轮胎装上去了。在装轮胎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就是，轮胎其实是有方向性的，轮胎上都会有箭头可以去判别凸起的尖端的地方是要往前。OK， 那怎么知道是往前呢？你现在吉轮座是在右边嘛，就是我车子的方向就是往这边。OK， 你就照这个方向装上去。好，
那在装的时候也稍微注意一下，我们有很多这种 logo 啊，有字的地方可以让它对着气嘴动。虽然这个对骑乘的感觉是没有任何的帮助，但是啊，你如果打气的时候就会很快速的找到你气嘴的位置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把一边套上去。我套超过了，超出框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就拿出我们的内胎。那内胎啊，最好可以打一点点的气，因为我们现在的内胎是很扁的，对不对？ Okay. 所以我们稍微打一点点气，然后其实有些那个车店的员工都直接用嘴巴吹，但我是吹得进去吗？我是不太建议啊，虽然你是吹得进去，那我们就稍微打一点点，一点点就好。好，打起来之后你会发现你的轮胎就稍微有一个完整的圆柱状，还没炸的甜甜圈就长这样。炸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有个完整的圆柱状啊，就是慢慢的把你的轮胎放进去。那你可以先从气嘴的地方，把你的气嘴塞进气嘴洞。那为什么我们要稍微打一点点气，让它已经有一点点形状呢？就是让我们在把内胎放进外胎当中的时候啊，不会折到，因为折到的话，等一下打气可能会把它挤破，然后把你的内胎沿着这个轮框塞到外胎里面。那因为有打一点点气啊，它比较不会有皱褶。对，我们稍微确认一下都有塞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外侧，就是这一侧还没有塞进去的胎唇啊，沿着框再把它塞进去，就像我们第一边在塞的时候这样。你怎么那么快？车都已经装好了。好，那最后这边就是最后装到尾巴的时候，会有一点点困难，你可能需要利用啊，你还没装到尾巴，我讲太快了。马上，装到尾巴的时候，你用拇指去扳啊，可能会觉得有一点点吃力。我们可以用就是拇指指腹的地方去增加摩擦力和力量。不太行，用力，可以快了，好了吗？总是有进去了。好，那第四总是比较难进去。那我们。把轮胎装上去之后啊，先不要急着打气，我们可能要稍微这样子翻开来，这样翻开来确认一下你的内胎有没有被夹到。OK， 对，那两侧都要记得确认哦。好，那基本上这样整个内外胎的安装就没问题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它打气，打到你要使用的这个胎压。那你的体重， okay. 你的体重应该我猜跟我差不多啊，就是大概。打个105到110左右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可以开始打气了。我们打到大概105到110左右。哦，你要啵啵声哦。可以了吧？还没。可以了。100。需要，那这个打完，怎么这么喘？有点喘之外，有没有检查什么？就是它会不会有夹到？对，如果啊想确认轮胎有没有夹到，你可以这样子转一下。那基本上你如果从这样看啊，它都是平顺的在转的话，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如果它有哪一面是凸起来啊，转的不太规则，那轮胎可能就没装好，可能要重新检查。那你这样转起来应该没问题吧？我去做轮组那个什么增圆度嘛，对，那个平面度增圆度，哎，我已经可以去做轮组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装上车。上车。好，刚学长也帮我把这个飞轮移植完成，所以现在飞轮已经在新的这个轮组上面。哎，它虽然是铝轮组，但重量其实我觉得是比较轻的，因为框高的关系。超厉害。好，特别注意你那个锁的力道啊，建议就是大概用你的两只手指头，就是不会太刻意，不需要非常像这样就太紧。Okay. 因为太紧的话，可能会对车架造成伤害，而且你接下来要拆的时候也会不好拆。然后另外就是这个扳的角度啊，尽量不要完全贴起车架，因为手指会伸不进去。对，所以好，这样子哦就没问题了。接下来换前轮，新轮组的声音就不一样，顺顺的。所以一般来讲，我们如果把轮子装上去之后，还有一件事情要确认的，就是你的刹车皮。因为你的刹车皮可能呢会有磨到，或是刹的时候间距太宽的问题，但是今天可能是因为是同一个品牌啊，所以装起来没有太大问题。这样装好之后呢，就可以上路了。但因为现在外面天气其实一直下雨，而且很多天，本来想说今天可以跟小安一起去骑一下，但没关系，之后我再把我的试乘经验告诉你们，那我们就试乘见。